第八类当家上下100单，欢迎准点收看省里唯一一档方言生活福利栏目，有长讲100%纯芝麻油特约播出的第八当家。大家好，下次又跟大家见面了。想响应冬令前更多精彩就在今夜的第八当家。查起来看下今夜的节目有哪一些？精彩观点。本届西安市大福路前港之路空修复，西安市细分装饭店家装引导有9秒，亲子出游有几老，有平清淡有秀海。在普通话里头，晚上文高打呼噜啊，跟兰州话比较接近，兰州人叫打呼，相信大家都晓得啊。如果能打呼，说明你呢睡眠质量不太好，同时啊，打呼也会影响身体的健康。当然了，大多数人都觉得大人文高会打呼，小朋友会不的也会，而且这个群体还越来越多。如果你们的西安只出现了打呼的情况，家长就一定要引起重视。有一些方法是可以缓解的，大家都来搞一搞。造成儿童打鼾的原因有很多，不仅有生理性的原因，还有病理性的原因。众所周知，打鼾对身体是很不好的，尤其对于孩子来说，更会影响他们的生长发育。生活中，我们该如何缓解孩子睡觉打呼噜呢？首先，床垫不要太软。如果打鼾严重，可以选择睡比较硬的床垫，枕头不要太高，过高的枕头呢，反而会让打鼾变得更严重。注意睡眠姿势，对于睡眠打鼾的小孩来说，最好采用侧卧位的睡眠姿势。段医生说，有许多朋友在生活中可能都会发现，宝宝处于仰卧的时候会有打呼噜的情况，可以尝试让宝宝换一个姿势，或者稍微调整一下枕头的高度，更换比较硬一点的床垫，打呼噜的情况就有可能会得到缓解。另一方面呢，睡觉之前不要吃东西、喝牛奶，这样会导致孩子睡眠时胃酸反流，烧灼咽喉部。小儿晚上睡觉会睡得不踏实，从而导致睡眠打鼾的产生。大多数孩子在吃的需求上会被家长尽量的满足，的确，多吃一点对于孩子的身体发育有利。但是凡事过犹不及，建议晚餐或者睡觉之前不要让孩子吃得太饱。第三呢，是营造一个良好的睡眠环境。睡觉经常打鼾的小孩呢，往往鼻腔和咽喉会比较干燥。这样在夜间睡觉时，卧室可以准备一个加湿器，营造一个湿润的环境，可以湿润鼻腔和口腔。除此之外，体型肥胖的孩子更容易出现呼吸道不通畅，进而出现打呼噜的症状。有研究发现，肥胖人群打鼾的几率呢是正常人群的3倍。想要改善打鼾的症状呢，就需要合理的健康减肥，根据自身的情况进行适量的运动。各位家长朋友，今天节目里头的小朋友，只有希望大家都要记住，多关注西安这个睡眠情况，从生活当中的小细节做起，让我们一起努力为西安市创造安全、舒适的睡眠环境，让西安市都能健康快乐的成长。在顺境中等待你用爱指明方向，媳妇儿，我爱你。可以，我爱你。在逆境中等待你用爱点亮希望。我相信，在这个世界上，爱是真的有最纯真、最初的那个模样。因为你，现在我的世界变得春暖花开。每一个平凡人的背后，都有一段真善美的励志故事。都市情缘终于等到你，温暖呈现。地宝当家栏目由长康100%纯芝麻油赞助播出。申奥会开始啦！预备，发枪！武斗选手来到第一，拼了！武斗选手13.24秒拿到了冠军。然村奥来夺冠。选手准备，女单决胜局，开打！好球！再次来到赛点，漂亮！这样，花运队选手4比1拿下首轮比赛。然村奥来夺冠。比赛开始，铁柱队率先发力，牛牛队咬紧牙关挺住，双方都在寻找突破的机会。赢了，铁柱队赢了！然村奥来夺冠。
2024年加多宝村奥会江西赛区即将火热开赛。四强办法同亲爱的不同，好吃好玩好看都在体保当家。广告之后欢迎回来。中秋节刚刚过啊，好多市民为了个月饼还养了蛮多，肯定没下文。这养了个月饼啊，1、2年吃，你想解决起也不太过来，泡不起也过细。那么说月饼应该冷养保存最合适。我们平时冷养下月饼有更健康，来我们两个营养师有系列好个建议。营养师介绍，月饼最好在冰箱里存放，但不宜和其他食品放在一起。像莲蓉、豆沙这类的月饼，常温下可以存放5到7天，而将月饼冷藏可以保存的时间更长。如果家里有较多的月饼，不妨放在冰箱里头保存好，并注意它的食用日期。此外，食用月饼也要做好营养搭配。建议大家多搭配一些全谷物、新鲜的蔬菜、水果、水产类的。这样呢，它能起到均衡营养，而且避免过多的脂肪和糖的摄入。营养师说，因为月饼是高糖高脂肪的食物，除了食用时要做好营养搭配，普通人食用月饼时也要适量，特别是一些特殊人群食用月饼时需格外节制。建议大家在食用月饼的时候呢，对于普通的成年人，我们每天吃月饼的总量呢控制在200克以内。如果血糖偏高、血脂偏高，或者是胃肠道功能弱的人群呢，建议控制在100克以内。很多人对于食用整个月饼可能存在心理负担，如何食用剩下的月饼才能够既健康又口感好呢？营养师也给大家推荐了几个小妙招。我们把月饼呢切碎、切细备用。当我们做豆浆的时候呢，可以把它像坚果一样加到豆浆里边，这样呢，一是改善了豆浆的口感，同时呢，也减少了月饼的吃的总量。另外一种呢，是当我们做粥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切碎的月饼加到粥里边，这样呢，也是起到改善口感，同时呢，也会减少一次性吃月饼的数量。总而言之，不要让月饼在高粱里浪费啊！我们一起好上次处理，也不要浪费每一分美味，开开心心过每一年。每一个江西人的记忆中都有一口阳光的味道。Hello， 小朋友们，今天我们要讲奶奶啦！阳光鲜奶，他们的活力初艳照。阳光的味道，是激发创意的清新与宁静。阳光鲜奶，我的灵感小气站。阳光的味道，是守护健康的醇厚与温暖。阳光鲜奶，他们的健康守护站。一口阳光，让生活阳光一下。更放心。绿泰双低压榨菜籽油，长康绿泰大米，只选用新鲜的大米，天赐美食，粒粒新鲜。长康绿泰大米，新鲜的大米。三伏麻辣烫，吃三米有糖，更多精彩我们接着分享，或者是正在播出的体保当家，我下次。接下来我想跟大家话一话，好多家长都可能碰到过一个问题，西伢子微信里喜欢炒饭的，我们南人话就专门给人添饭。西伢子都有一个青春期啊，或许呢都有过各个时间，有的是叛逆，有的是抵触啊，那越是
瓦解，就越有可能斗霸，挑战那个权威，这就是我们所谓个重返点。那么说，可背后个原因是心理，我们个家长又应该啷样跟小孩子好上沟通。首先要了解孩子成长的2个反抗期。第一个反抗期是在2到3岁的时候，这时候孩子会比较调皮，他开始学习说不，他通过向你说不去表达，我和你不是一个人，我是一个独立存在的个体。那这是一个发展的里程碑。第2个反抗期就是青春期了，从孩子9、10岁进入青春早期。这时候，孩子他要通过我不听你的去表达我长大了，我和你是平等的。可这个时候呢，咱们家长呢又不适应，往往还在沿用之前的方法去教育陪伴孩子，自然就会孩子和你对着干。青春期的反抗呢，又有2种形式。硬反抗和软反抗。硬反抗就是刚才家长问的，你说东，他偏往西。我有一个学生告诉过我，有一天他正准备复习，因为明天要月考嘛，他刚刚把书拿起来，他妈推门进来了。他妈说：“你怎么还不复习啊？明天就要月考了，我看你一点都不紧张，就只知道玩手机。你快点复习哈，好好考哈。”然后孩子说：“等我妈一出去，我马上就把我的书扔在了床上。”这就是硬反抗。孩子他虽然知道明天要月考了，而且他也知道你说的是对的，我是需要复习的。可是当他拿起书正准备复习的时候，你来命令他复习，那这个时候的复习就变成了他听从你的了。这个时候他要通过反抗去表明我自己的人生我做主。第2种就是软反抗。那或许你说，你去补下数学吧。孩子他说好的，你让他复习，他也真的抱着书在那里看呢。但你会发现，补这个数学好像没成效。即使孩子他在表面上不得不屈服于你，可是在他的潜意识层面，他会觉得，我的人生完全不由我做主，我的人生不是我的，是我爸妈的。这种丧失主权的感觉会让孩子失去希望，失去动力。孩子反抗家长呢，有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刚才说的，为了独立而反抗；第2个原因就是因为情绪而反抗；第3种就是因为家长的观点和行为本来就不对。很多孩子给我吐槽啊，刘老师，在我爸妈的世界里，永远都只有我的错，永远他们都是对的，我做错了，他们要我道歉，可他们做错了，从来不承认。智慧家长怎么沟通呢？第一，针对为了独立而唱反调的孩子，家长您就偷着乐吧。这表明在心理的发展的历程当中，你的孩子进入了一个非常健康正常的阶段。我的孩子在青春期跟我反抗的时候，他每次和我唱反调，我回到自己房间，我就给自己鼓掌。太棒了，我的儿子越来越独立，他敢向我说不了。你看，当你家长带着这样的心态，你就不会觉得我怎么养了一个白眼狼，他都不听我的了，而是去庆祝为自己孩子的独立而感到高兴。第2，因为情绪原因而反抗你的，这个时候家长就要观察了，尤其是青春期的孩子，家长要避免在孩子情绪激动的时候去进行双方的对抗哈，这时候无效的。这时候家长自己先离开孩子，冷静。我们2个现在不要谈，我发现我们2个都有点激动，我去喝点水，咱们静下来再谈。心理学强调，先处理心情，再处理事情。第3，因为家长自己的观点和言行本身就不对而引发的反抗，家长要虚心地接受孩子的意见，也要持一个开放的心态，不要戴着有色的眼镜去看孩子的世界。如果家长希望孩子少和自己对着干，那咱们就需要更多的理解、接纳、支持、信任他们。总而言之常反调也是青春期一种正常的表现啊。常见现象，我们不需要过于担忧或者去指责另外呢，还要多理解、多包容啊。当然也要巧妙的引导
用正确的态度来面对去，帮助新孩子建立正确的价值观跟人生观，给予小朋友更多的理解、接纳跟支持，新孩子也一定会健康成长，迎接更美好的未来。好，问一个话题，我们话黄花菜，搿只菜大家都想过啊，一般家庭使用都是经过处理过那个滚的，就是黄花菜滚啊。如果说要加新鲜的黄花菜，大家就要注意了，吃之前一定要焯一道水处理啊。黄花菜富含膳食纤维，有助于调节血脂、稳定血糖，还能为我们提供丰富的胡萝卜素、钙、钾、镁等营养，蛋白质含量也很有优势。但新鲜黄花菜中的某种成分食用后会导致恶心、呕吐、口干舌燥和腹泻。因为新鲜的黄花菜中含有秋水仙碱的一种生物碱，秋水仙碱本身没有毒，但是被人体吸收氧化后会生成剧毒的2秋水仙碱，就会造成食物中毒。所以要食用黄花菜的话，有2种方式可以进行处理，一个就是煮熟的黄花菜秋水仙碱也会破坏，一个晒干的黄花菜秋水仙碱也会破坏，所以在食用黄花菜的时候一定要进行处理后再进行食用。据了解，黄花菜有着明显的季节性，每年农历4月到8月是销售高峰，不过流通量不大，通常店家要提前预定才有货。因为这里黄花菜要预定，就是顾客要，我们才把货订回来配送出去，一般销量很小。值得注意的是，还有2种植物大花萱草和金娃娃萱草，长得与黄花菜比较相似，都属于观赏性植物，在公园的花坛里经常能见到。大花萱草和金娃娃花蕾中有毒物质含量较黄花菜分别高出12.21倍和11.83倍，如果处理不当，中毒风险较高。黄花菜，我记得我们的炖鸡的时段一定会放，可以提鲜啊，营养丰富。可能大家还不晓得，就可以调节血脂、稳定血糖。但是新鲜的黄花菜有一种会引起食物中毒的物质啊，只有通过水煮破坏以后才能使用。所以大家要将新鲜的黄花菜，记得一定要先处理再使用。好，另外一种是现在好多年轻的家长喜欢带着我那个新儿子出去玩啊，看遍祖国的太行河山。但是游山玩水嘛，看两年就会累吧。那个新儿子从接带子啊，太累了，可能就叫不起，拖不住。我们家长的旅行项里的注意啊，有一些是常用的药品，记得一定要准备。家长们大多会根据自家娃的身体状况配备一些以前用过的药品，最常见的就是退烧药和体温计。深圳市儿童医院急诊科给出的儿童出行药品清单，排在首位的也是退烧药。像对乙酰氨基酚是3个月以上用，然后布洛芬是6个月以上用，也都是要这些是对乙酰氨基酚和布洛芬都是孩子退烧的常用的药物。那么家长的话，应该对这2种药是比较熟悉的。如果是外出旅游的话，还是要备一下这2种退烧药，按照说明书上进行使用。如果宝宝突然发热，但精神状态好，能吃能玩，就先以护理为主，比如适当喂水、增减衣服等。要是宝宝有不适感，可以服用退烧药。如果是3个月以下宝宝发热，则要及时就医，不建议自行服药。清单当中排在第2位的是腹泻药，旅途疲劳、换水换环境，孩子难免会闹肚子。要看孩子的一个精神状态是不是好的，另外的话看一下有没有脱水的表现。那么如果是孩子大便只是次数和性状发生的变化不算多，然后又能吃能喝，尿量也挺多，精神状态还好的话，那就可以口服一些针对腹泻方面的药物，比如说蒙脱斯闪。除此之外，家长还可以带上口服补液盐和益生菌，预防孩子因为腹泻出现脱水时，可以给孩子口服补液盐，避免孩子的眼睛、鼻腔、皮肤出现感染。家长可以配上红霉素眼药膏和小包装的生理盐水。在室外花草比较多的地方，那么孩子可能会出现皮肤的一个荨麻疹，就是皮疹、皮肤过敏的一个表现，主要表现在皮肤那种风团样皮疹。如果发生了皮肤过敏的表现的话，是感到痒感很明显的，小孩子会觉得皮肤极其瘙痒，会抓。外用炉甘石洗剂可以起到一定的止痒作用，口服氯雷他定或者西替利嗪可以从内因解决过敏。除此之外，家长还可以带上一些外伤药、开塞露以及晕车药。到酒店什么入住什么的，一定要开窗通风。
啊，然后呢不要睡眠的时候不要太晚啊，因为你生活规律的改变也会导致身体免疫力的下降。要早睡早起，不要睡得很晚，第二天又起得也很晚，或者是起得很早。这样的话，生活不规律也会导致的一块身体免疫力下降，会引起疾病上升。各位家长，这一份亲子药、常备药和清单一定要修整好，带到心上这几晚有了这些药，你心里就有数了，也踏实多了，是吧？希望大家的亲子药都能顺顺利利、开开心心，我心还是在旅途当中亲近享受快乐的时光。好，接下来我想问一问高血压，这个高血压在我们国家已经是超过了2个亿了。那个现在每4个成年人当中就有一个高血压患者。像我们庞大一个高血压患者人群当中，真正对自家得个这病有全面了解的并不多。今日我们就给大家科普一下，犀利球高血压。高血压通过血压水平来进行划分，可以分为高血压以及临界高血压。通过病因来分类，可以分成原发性高血压和继发性高血压。根据血压升高程度，可以进一步将其细分为1、2、3级。高血压的很多其实，一些病人他开始发现高血压，就是因为症状他有头晕、头胀、头重或者疲乏乏力的症状。当然这些不一定很特异，但是很多患者就是因为他有这个症状了以后，或者体检的时候呢，发现他经常那个记忆力不好，然后一测就是血压增高。血压增高呢，容易导致血管老化很硬化很快，导致的那个我们一些心脑血管的症状。杨医生说，高血压是严重危害人们健康的常见疾病之一。许多病人因缺乏应有的自我保健知识，不注意定期监测血压，使得高血压得不到及时有效的控制。心、脑、肾3个重要的器官就会受到致命性打击，从而产生严重的并发症。主要的危害，我们还是认为是脑血管，因为脑血管的话，高血压会引起脑血管意外，叫卒中，或者我们中医叫中风。中风的话，它分为脑出血和脑梗死，这都是那个会引起大部分人会引起后遗症，那会造成生活质量的受损。第二个就是我们心脏，它会引起心肌肥厚或者冠心病的高危因素，大多数患者会引起有胸闷、气短、乏力，走路感觉爬坡比较累。那我们第3个的高血压的靶器官是我们肾脏。高血压是一种生活方式疾病，很多日常行为习惯是高血压发生的危险因素，稍不注意就会诱发高血压。第一个就是我们饮食高盐高钠，这个高脂饮食容易导致高血压。第二个就是我们生活当中呢，这个是熬夜的患者，我们很多的处于交感兴奋状态的话，它容易这个生活的交感和迷走的交感失调，长此以往的话，也会导致一些高血压。特别是女性患者，她有些容易吃这些相应的药物，止痛药、感冒药、避孕药，都会有诱发高血压的一些高危因素。刚才医生介绍了高血压的知识，大家都了解了不对？高血压的危害还是蛮大，所以大家千万马虎不得，一定要定期检查血压，改善不良生活习惯，科学规范地防治高血压。好，下一个话题，消费者现在买食品的时间都会留意一下保质期有可能是没过期的才能买。不过有一类食品保质期可能大家从来都没注意，就是米跟面特别些种散装的米面，因为这么下，跟老样菜是过了几个来，是不是只要没装重就可以放心下来？在南宁市的许多超市里，散装的各类谷物都没有标注该食品的保质期。在菜市场的粮油店，散装的大米、面粉标注了价格，但同样也没有标注保质期。大家在购买散装粮食的时候，并不会在意它的保质期。回家把米倒到米缸里之后，更不会再去计算日期。基本上，我觉得按照经验来说，放3-4个月没关系啊。一般我们都是买5到10斤那样，然后放点八角下去放在米里面，这样子米不容易长虫啊。实际上，包括大米、豆类在内的粮食类预包装产品以及其他食品的保质期，都是由生产企业自行设定的。中国食品工业协会在2017年发布了《食品保质期通用指南》这一团体标准，
其中明确规定了保质期的通用要求以及确定保质期的方法。在一个长期的过程中，不停地去测定这个食品的质量，比如说它的安全质量、它的感官质量，如果超出了可接受的范围，那肯定就是超出了保质期。散装大米的保质期一般夏季为3个月，秋冬季为6个月。常温下的面粉的保质期在3到12个月不等。现榨的花生油尽量在3个月内食用完。根据相关规定，调味料里的食醋、食用盐、固态食糖类以及乙醇含量10%以上的饮料酒，可以免除标注保质期。话说回来，过了保质期也不意味着就绝对不能吃，只是食品的口感和味道会变差。谷类、豆类就是尽量的存放在通风阴凉的地方啊，就是不要让它过多的接触氧气，然后变得潮湿，就容易生虫和发霉。放一些胡椒、花椒还有这些香料进去，可以减少一些虫卵、虫害的发生。一般的话，散装的米啊，这个保质期一般热点的是3个月啊，这个秋天的、冬天的是6个月。常温哈，这个面粉的保质期也就是在3到12个月之间不等。大家平时要留点仔心啊，不要让粮油放得太久。有些过了期，也要为自家跟家人的健康考虑，尽量不要吃。江西电视台都市频道温馨提示：头晕、头痛、胸闷、心慌，要警惕粘稠的血液正在堵塞您的血管，请及时清血。血液清，血管通，心脑才好。头晕头痛、胸闷气短要注意，哄血不清，血液粘稠，导致心脏和大脑供血不足，引发头晕头痛、胸闷气短等症，千万不可大意，一定要及时清血。清血8味片，专药清哄血，祝您哄血清，心脑好。清血8味片作为一种治疗高血粘导致心脑缺血、引发头晕头痛、胸闷气短的药物，荣获国家发明专利。清血8味片，专药清哄血，祝您哄血清，心脑好。梦奇药业。最近几年呢，我发现我身边的朋友越来越少出门了。他们说，忙活了大半辈子，总算闲下来了，本该享福了。可是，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腰椎间盘又出了问题，不敢走也不敢动，一动啊腰就带着腿痛，还反反复复，多遗憾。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传承陈李济400年制药精髓，强筋骨、虚疼痛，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对症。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济。熬夜加班，加罐加多宝；火锅加辣，加罐加多宝；比赛加油，加罐加多宝；怕上火，喝加多宝。好了，今天的节目要跟大家再见了。这里是明亚5点半准点奉献，有状况100%纯芝麻油，特约播出个提报档价。明天这个节目赶紧在老时间锁定广州有道，开心快乐看提报。明天再见，拜拜。美丽、聪明、活泼，还可以模仿人的话语和音调，鹦鹉成为越来越多朋友饲养宠物的首选。那么，想要饲养到一只健康伶俐的鹦鹉，在购买的时候我们就需要注意了。首先我们需要先看它是否活泼，是否好动，精神状态怎么样。然后第二点呢，就是看它有没有